大家好，我是可嘉妈妈，欢迎您来到我的频道。在看视频之前，请给我点个小爱心，您的鼓励是我进步最大的动力。在我们日常生活中，有很多中老年朋友早上起床后总有那么一口痰，甚至有一些喉咙里面有很多的痰，总感觉老是吐都吐不完，特别是一些肺气肿、慢支、慢阻肺的人群，喉咙里面总有特别多的痰。其实这个痰是怎么来的呢？如果您是这一类人，一定要有一个认知，其实这个痰是湿聚成的痰，不管它是痰也好，湿也好，它们可以说是同一类东西。那么这个痰湿到底是怎么来的呢？很多人以为这个痰是喉咙的问题，其实是肺的问题。其实在中医里面认为肺是储痰之器，脾才是生痰之源。这个肺其实跟我们的脾有很大的关系。中医里面所讲的脾，除了消化我们的食物，这个功能也叫做运化水谷。除了这个功能以外，它还有一个功能叫做运化水湿。如果我们的脾虚，那么运化水湿的功能也就降低了。这个时候体内的水湿就会积聚下来，水湿慢慢积聚成了痰，所以喉咙就会有吐不完的痰。我们认识到了这一点，知道所以我们治疗这个痰湿问题，就一定要去健脾祛湿，把这个脾健运起来，这样它的运化水湿功能才能够强健，水湿少，痰也就没有啦。这是一个方面。第二个方面就是说，这个痰特别叫做阻滞气机，意思就是说它会导致气堵在那里。那么这个气如果堵在那里，它反过来就会影响这个肺，更难去除，它们是互相影响的，也就是导致这个痰老是去不清的原因。我们想要彻底的把这个痰湿去除，就一定要用一些健脾祛湿的药物，将它们组织在一起，才能够把痰湿从根本的根治。今天给大家分享一道食疗茶饮方，将这几种食材搭配在一起，煮一煮当茶喝，这样就能够起到一个健脾又能运气，还能够燥湿化痰的作用。首先我们来准备一小块老姜。生姜不仅是我们日常生活中常用的调味品，它还具有非常重要的药用价值。生姜味辛，性味温，具有发汗、解表、温中、止呕、温肺、止咳、解毒等功效，而且还具有醒脾、开胃、增进食欲等作用。民间也有早吃3片姜胜过喝生汤的说法，说明生姜应该在早晨吃比较好。一天之计在于晨，早晨人体阳气生发，需要提起精神面对一天的工作，因此早晨吃姜对人体补充阳气、醒脑提神是非常有好处的。生姜入脾胃经，具有开胃、助消化等作用。吃生姜还可以驱寒，特别是当天气出现变化的时候，吃上几片生姜能够通阳御寒、温脾暖胃，激发脾胃的消化吸收功能，散发体表的寒气，这样可以起到预防感冒、咳嗽的作用。特别是对于一些胃溃疡、虚寒性胃炎、肠炎等病人，经常吃一些生姜，能够有效的改善恶心、呕吐等症状。古人常说，冬吃萝卜，夏吃姜，不用医生开药方。在夏天天气炎热，吃生冷冰凉的食物多，所以在夏天可以多吃一些生姜。生姜用食盐把它表皮的细菌和杂质搓洗干净，然后把它切成细丝，切好装入碗中备用。接下来我们再准备1小节的白萝卜，先把萝卜皮削去。白萝卜营养丰富，富含蛋白质、钙质、维生素 B1、维生素 B2、维生素 C 以及膳食纤维、果胶等营养成分，其中能起到降糖的效果，主要是含有的香豆酸成分，可以作为糖尿病人常用的滋补食材来食用。
因此，患有糖尿病疾病的患者可以多食用一些白萝卜来降血糖，可以缓解病情。白萝卜所含的锌元素可以参与胰岛素的合成与分泌，能够稳定胰岛素的结构与功能，从而可以起到降血糖的作用。白萝卜富含香豆酸等活性成分，具有降血糖的功效。白萝卜的吃法也是多种多样，可以煮水喝，可以腌制着吃，也可以蒸着吃，煲汤喝。无论怎么吃，都能起到降血糖的作用。去皮后的萝卜，把它切成小块，切好装入盘中备用。接下来再准备10克的陈皮，陈皮可以理气、健脾、燥湿、化痰。理气的意思就是当脾胃的气息不顺畅，出现胃部饱胀感的时候，陈皮可以理脾胃之气，提高脾胃的运化能力，所以也叫做理气健脾。另外一个燥湿化痰，就是说正常吃了食物以后变成了营养物质，但是当我们吃的食物变化不彻底的时候，就变成了痰，它们也叫做病理产物。这个药物可以把多余的痰湿运化开，运化得更彻底，所以陈皮总的来说是助消化、助运化的药物。接着再准备10克的茯苓，茯苓具有利水、渗湿、健脾、明心的作用。茯苓可以把湿气从小便中排出去。茯苓既可以驱邪，又能够扶正利水而不伤正气，所以茯苓是一味具有利水消肿的药物。它可以治疗各种寒湿导致的各种水肿。茯苓善于渗湿利水，所以它对于一些痰湿、气胀有一定的治疗作用，尤其是对于脾胃虚弱导致的泄泻也有非常好的帮助。接下来把准备好的食材全部倒入养生壶中，加入大约1000毫升左右的清水，用花茶键给它煮上20分钟。制作视频不易，亲爱的朋友们，如果您觉得我分享的视频对您有帮助，请您动动您发财的小手，给我点个赞吧。请在下方留言+1，非常感谢您的支持。时间到后，我们这道降糖茶就煮好了。有时间的朋友可以重复的煮上1-2次，在上午喝完就可以。煮好的茶，我们直接倒入杯子里面，晾着温热的时候就可以喝。喜欢喝甜的，还可以加入几颗冰糖。生姜、陈皮、茯苓搭配在一起煮水喝，可以去除我们体内的痰湿，调和肠胃之气，健脾益气，燥化水湿，养肝护肝，对于身体好处是非常多的，有调理补益的作用。平时痰多、气运不畅、消化不好的时候，可以多煮这道茶来喝。喜欢的朋友就收藏起来试试吧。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啦，感谢大家的观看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